大家好，我是香港陈景生，欢迎收看港台大白话。这一期呢，我很高兴和申月亮老师一起就台湾2024选举的最新的一些情况来做一个讨论，做一个介绍。那么现在呢，我身处台北这个第一个节目呢就做一下。昨天也就是9号下午呢，发生了一件这个震撼台湾的一件大事。想和陈老师就这件事情讨论一下。陈老师好。陈老师好陈老师昨天就大陆就发射了一颗这个卫星结果在台湾呢闹出一个大的乌龙把这个卫星它这个就用英文的讯息写成这个导弹了结果造成了台湾民众的一些恐慌请这个陈老师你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件事。对这件事情呢，最后这个当局呢就解释了是一个误会。那么当时事发的情况呢，是台湾昨天在3:04这个发了2度的防空警报。这个防空警报的内容呢，就说这个中国大陆发了飞弹这个已经飞越了这个台湾南部的上空让民众呢注意安全。而且呢，在台湾的这个老百姓民众里边的手机都收到了那个警讯，造成了这个人心惶惶不知道到底怎么一回事。这个因为他那个用英文上面呢，那个是写的那个 MISSILE，那么中文解释呢就是飞弹那么老百姓当然听到那个有飞弹过来，当然是很恐慌，对吧？那么对这个问题呢，当时那个台湾那个行政机构的负责人陈建仁，他正好在这个立法机构呢接受备询。那么有立法会那个民意代表就问他这个说有飞弹这个发过来了，怎么一回事他就说确实是飞弹。后来呢没多久呢，他又说刚才讲错了，说是一个卫星他说他口误了。实际上呢，他是指讲错，不是口误飞弹跟卫星完全是两回事。也不是因为这个平时人家讲这个民众党民进党会发生口误把民众党跟民进党会混淆。他那个飞弹跟那个卫星就是两码事，对吧？那么最后这个据这个有关方面查证呢，这个是一个卫星呢，是叫爱因斯坦这个探针卫星它是中国向这个太空就是发射的这个科学的那个一个探索的一个卫星。那么对这个问题呢，当时蔡英文呢正好在高雄，他在助选，他就说我和你们在一起这个好像很轻松。那么他意思就是要死大家一起死，他也知道大家不要怕。那么对这个问题呢，那个侯友宜国民党的候选人呢就说这又是一次诈骗说是那个飞弹这个实际上呢是一个卫星。那么造成呢大家呢就非常的恐慌这个人心惶惶这个非常的严重这个他用那个炸弹，就是诈骗的诈侯友宜说用炸弹来诈骗老百姓这个要追查到底是谁来发出这个警报是非常的严重，要彻查。那么这个民众党的候选人柯文哲呢，他也有他的看法。他说那个防空警报呢不能人为放羊的孩子。所谓放羊的孩子呢，就谎称这个狼来了，狼来了，狼要吃羊这个应该呢将这个乌龙的这个信息呢视为这个压力的测试这个他就针对这个台湾的民进党当局说他们呢就是不要装可爱。还有个民进党的候选人赖清德呢，他就说那个这个防务机构呢
把中国这个大陆啊发射的卫星呢，把这个信息告诉给大家啊，主要是让人民有知情权啊，不会产生什么误解，他是从这个角度来解释的啊，所以呢，这个四个人啊各自解读，这个南辕北辙啊，这个孙老师，这个有关于这个啊卫星啊误导成这个炸弹啊飞弹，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孙老师。陈老师啊，就我的看法呀，我只能用这个风声鹤唳、草木皆兵这8个字啊，形容民进党当局啊误把中国发射卫星当导弹啊拉警报这个事儿啊。这个民进党当局啊，他视大陆为仇敌，所以他会这个以小人之心啊度君子之腹啊，看什么都像敌对行动啊。凡是与大陆有关系的人啊，都有这个间谍的嫌疑。那么实际上呢，最紧张的啊不是台湾民众，而是台湾民进党当局搞台独的人那帮这个顽固分子啊，他们做贼心虚，唯恐哪一天的某个时刻啊，报应啊会落到他们的头上啊。台军啊，他现在声称啊，动用了导弹啊空中威胁预警系统，但以简讯的方式啊告诉民众啊，台湾民众啊，除了心中的恐慌啊，又能有什么行动呢？啊，唯一的行动啊就是骂娘啊，就是骂民进党当局啊，别的事不会干啊，就会吓唬老百姓啊。那么民进党当局啊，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啊，难道这个民进党当局啊真的傻到要把这个卫星当导弹了啊？这是不可能的啊！把卫星当做导弹啊，可能是失误啊，工作人员这个写作的失误啊。但台湾军方啊肯定知道啊，大陆发射的是卫星而不是导弹，所以说发射防空警报有故意制造啊紧张气氛之嫌啊。民进党他为了选举啊，大打抗中保台牌，吓唬台湾的老百姓啊，投他这个民进党的票，否则啊，解放军随时过来啊。那么民进党他一直是妖魔化这个大陆的啊，把大陆解放军啊说成是妖魔鬼怪啊，吓唬老百姓啊。所以啊，侯友宜啊他要说民进党啊是这个炸弹接耍啊，这是有道理的啊。民进党确实打的就是这张牌啊，这也是心理战的一部分啊，恐吓老百姓啊投他们的票。民进党说啊，只有民进党才有能力啊勾结美国和日本，保护啊台湾民众的安全啊，他是这么个混蛋逻辑啊，这是我的看法。陈老师。对啊，这个孙老师，你这个分析的很到位啊。这个民进党当局呢，现在呢，真是这个啊一个玻璃心啊，这个草木皆兵。嘴上呢说这个不怕啊，这个心里边呢，实际上呢，他们的内心呢是很脆弱啊。这个见到一个这个卫星就把它当做这个炸弹、飞弹啊，这个。那么实际上呢，他们这个越是这样的，我觉得呢。并不会达到他们的目的啊。所谓啊，这个炸弹这个啊误传，只会引起台湾这个选民觉得啊，这个确实这次选举呢有关于这个战争和和平的选择啊。所以呢，我觉得可能会发生啊，这个起到反效果啊，这个让原来的一些中间选民啊，因为这件事情而觉得呢还是。投给国民党的侯友宜和赵少康，觉得那个台湾这个还会更加会安全，会这个啊社会会稳定一点啊。好，非常感谢孙老师，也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再见。